拍卖会，这么说，这个人急着把它出手了。你去，不管什么价钱，帮我拿下它。明白。子月之前跟我说，这东西就是丢了，现在来看，绝对没有这么简单。一定是个懂行人拿着的，要不然不可能以这么高的价格出手。查，看看他的卖家是谁，顺藤摸瓜。 揪出来到底是谁拿了的？程野，哎呦，程野。 蓉蓉，你在这儿干嘛呢？不是让你照顾子月姑娘吗？啊，我这就去。刚才我让程一和孩子去餐厅吃饭，可是这一转眼就不见了。什么？这样吧，你忙你的去，我来帮你找。 好。 卖家的信息是空着的，看来我得去拍卖会看。 冷的天，你怎么在这儿坐着？赶紧进屋去啊！嗨，刚才帮着找子月的妈妈和孩子，有点累了，在这儿歇会儿。找着了吗？没有啊，这哪儿去了呢？现在我倒觉得这院子太大，反倒不好了。爷爷，瞧你说的，多少人想住这样的院子还住不着呢。<笑>那我找子月去了啊。爷爷，哎，容易。爷爷，哎。 爷爷找到了吗？没有啊。哎呦，怎么回事啊？刚才他们娘俩去餐厅吃饭，这不没看住，怎么也找不到了，真丢了。这不爷爷也找，我也找，这，你们怎么能让陈阿姨一个人带着孩子去呢？她本来受了刺激，脑子就不清醒。我去找找吧。哎，这怎么跟子月交代呀？真是的。 爷爷，走，再回去休息休息啊！哦，走吧。买点水，买点电，还有我的钱包呢？我刚才明明拿在手上的，我的钱包。
小心点儿。这年头想当个好人可真不容易。你说一个大活人要是在咱们眼前消失了，该怎么办呢？这是找到了，要是找不到，后半辈子什么也别干了，就自责吧。岂止是自责呀！这下好了。哎，你们也早点回去休息吧。爷爷，要不行我陪您在这儿待几天吧。好啊，反正这儿也需要人。你好，同志，刚才给我打电话让我来认领失散人员。啊，里边。哎，阿姨，没事吧？是他。对对对，是是啊。这是我的证件。坐坐坐。好。她是你母亲吧？是。那是不是有老年痴呆呀？你啊，回去没事儿你看看这个。我们这儿啊，没事净帮你们这些人找人了。你说这当父母的也不容易，把你们都养大了，你们竟出去撒欢了，你说他不能不这样吗？你说的是，谢谢谢谢您啊。这上面啊都是记录的咱们市比较大的养老院，专门收这样的病人。我的意思呢是你们把他送过去，那边有专门的看护，省得以后再走丢了。好，我们回去商量一下，商量好了就按照你说的办。行，那赶紧办手续，把人领回去。我说的啊，这些都是经验之谈，你们啊一定要看护好，千万别再出什么事儿了，好吧？警官，还有一个孩子，跟他在一块儿的，叫晨晨，大约这么高，您看见了吗？孩子？没有，我接班的时候就他自己，他在超市被人发现以后啊，就带回来了。晨晨到这儿来了吗？哎，你来这儿干嘛呀？文丽，你接晨晨了吗？没有，干嘛？汤娇报案了，说晨晨不见了，派出所刚刚给我打完电话。哎呦，我的孙女去哪儿了？不行，我得去找我妈。你上哪儿找去啊？别着急，妈。派出所说晨晨是跟他姥姥出去的，姥姥找着了，晨晨到现在还没找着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我这么小的孩子，那么可怜，他能去哪儿呢？吵死我了！这一切都是你做的。如果你不跟那个狐狸精，你扯这些事，咱们家能这么倒霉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赶紧去找我的孙女，找不回来我的孙女，你就不要回家，你就不是我的儿子。行行行，你赶紧我去找吧，你再去给我找去吧，你。妈妈，你个混蛋，你！我的孙女儿。别急了，您这才急出的好奶奶，我怎么办呀？都是这个死鬼给做的，人家这么倒霉呀！Thank you.
董啊，程董事长，你这套办公桌2年前我是花高价买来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就是要你看到，我赵思文没有你我也一样能活着。进来，赵董，车已经准备好了，司机在楼下等您了。知道了。注意呼吸啊，稍微收下腹，对，把腰挺起来，把腰立直，立腰，立腰，哎，慢点，把腰立起来，注意动作要领。立腰，太阳出来了。我上个星期啊没把你推出来，是因为一直阴天，我怕你受了凉。结果今天我一看天好，我就想让你出来待一会儿。空气也好啊，阳光也好，会不会可以让你早点醒过来呀？啊？看容易把你照顾得这么好，你这一躺就是1年多，躺着不烦呀？起来跟我说说话。生意繁忙，蒸蒸日上啊！哟，我瞧今儿大家伙儿这竞标会精神头都不错啊，积极竞争啊！咱们，我们是积极，积极有什么用啊？您都来了，我们是不是就都该走了？瞧肖总说的，哪至于呀？怎么不至于啊？赵董，但凡有您在的地方，哪轮到我们？哟，实话跟您说啊，我们今天来就是来给您捧场的。肖总，你说笑话吧。哎哎哎！哎，赵总，您要是中标了，给弟兄们合作的机会。肖总，瞧您说的，我赵思文这刚刚起步，哪能说竞标就中标了呢？好了，大家，咱们就坐。今天我们竞拍31号地，请大家。勇敢的竞标，谢谢。爷爷，啊，陪子越说话呢，啊，那边坐吧。
你从小就重感情，这点儿非常难能可贵。但是也要考虑你父母的感受，常回去看看他们。刚才你妈就来电话催了。我知道，爷爷。这段时间呢，有你常陪在身边，我觉得日子过得可快了。您觉得日子过得很快？ 可我怎么觉得度日如年呢？我每天都盼着他能早点醒过来，可每天都在失望着。我又何尝不是跟你一样的心情啊？尽人事听天命吧。记住那句话，人在，希望就在。你的饮水源怎么样了？ 我一直交给雪兰在打理，她做的不错，加上这几年翡翠的行市看涨，之前进的货卖不卖得出去都赚了。哦，你有设计的专长，不要荒废了。精心照顾紫月姑娘是好的，也不要丢掉事业。男人不能没有事业。爷爷，我想问你一件事儿，您是做房地产起家的。 之前的那些老关系，你还用得上吗？怎么，你想入行？哎呀，爷爷早已退隐山林，外面的事情看不清楚喽。我看您是不想帮助我，我是不想帮你为这姑娘复仇。这事儿你也知道了，什么都瞒不过你。 我说您这火眼金睛是怎么修炼的啊？我哪里有你说的那什么火眼金睛啊？是你整天在紫月姑娘耳边叨叨，要为她复仇，为她复仇，人家容易听了吓得要命，才告诉我的。你呀，要么好好看你的玉器店，要么好好搞你的设计，别去趟那浑水，那个行当不是你能碰的。 咱们唐家只有你们兄妹两个，你不结婚，雪兰也不结婚，我这抱重孙子想了这么多年，哎呀，算是看不到希望了。雪兰那边，爷爷，你还得再劝劝她，否则她越来越大了，我怕。我知道你的心思，你自己怎么打算？ 一定要想清楚。好，我听您的。我觉得这个怎么一点都不透呢？嗯，还没我这个好呢。那您再看一下这款，这款啊叫做春带彩，它这个红色跟绿翠。 同时出现在一块石头上了，特别的少见，而且你看一下，它纹饰里面啊还有雅绣，款式又跟一般的不一样，做工就更不用说了，特别适合您。最主要的是啊，它漂亮，还保值。最主要的是吧，我不喜欢这些红色，我就想要翡翠，翡翠您明白吧？翡翠，小姐。 您看，您也差不多把我们店的镯子都试遍了，您相中哪只了呢？小凤啊，一定要记住爷爷的话，报恩是应该的，但做人不能出圈。对了，还有那个找孩子的事儿，公安局既然已经立了案，你就不要再到处找人打听了。现在社会上啊。 就有那些不三不四的人，打着帮人的旗号，干没法的事。知道了。哎，你去医院检查的结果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没什么事儿。那就好。照顾紫月姑娘应该，但也不能忽略自己的身体。放心吧，爷爷。 这些呢，我确实都没有那么喜欢，有没有更好还没拿出来的？哦，这个嘛，哎，正好
我们老板来了，让我们老板再给你介绍一下。你好，你好，我就想要更好一些的。啊，这些都是我们店的新货。嗯，您看下这只镯子，这只镯子的种水特别好，而且这一抹绿的位置啊特别的正，也不散。我看您皮肤特别的白，特别适合您。这只多少钱呀？55万。有折扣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店没有折扣。都说玉佩有缘人，我觉得您戴上这只镯子会显得特别的贵气。买玉呢，其实就是买眼缘。我一看您呢，也不是差钱的人，应该不会在乎折扣这点小便宜吧？可是别的店都有折扣，就你们店没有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店没有。要不您再去别的店看看。都来来回回好几趟了，每次过来啊，都恨不得把店里的镯子都试了个遍，横挑鼻子竖挑眼的，说话还可难听了。下次他再来，你就说已经卖了。嗯。芷兰姐，你看一下这个。哎呦，难受，好。你怎么来了？替你哥送个蛋糕。我哥让你买的。啊。他还记得呢。想什么呢？就算那个哥不记得，你叶哥也记得。小叶哥，你是不是知道今天雪兰姐过生日啊？特地给他买了蛋糕送过来啊？是吗？今天雪兰生日啊？对呀、啊，这是我最喜欢的口味，管他谁买的呢，你们拿去分了吃吧。啊，谢谢，太好了。你还没许愿呢。算了，一会儿给你买个大的去。真是你买的呀？啊，谢谢啊。对了，店里安监控了吗？安了。带我去看看。你没事看什么监控啊？哎，你去，别废话。来，注意调整呼吸啊，腰再立一点，对，立起来一点，注意呼吸啊。这，你看我哪是有时间做这打坐的瑜伽什么的，是不是？那个我上一天班累死了，这回家还得做家务，我真没时间。回来回来回来。我们这儿那教练真不错，体验一下。小关，哎，严姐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好朋友文丽。你好。小关，你帮文丽呢制定一套适合她的动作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就先忙，文丽呢就交给你了，好好练啊。那我先走了啊，不打搅你们练，拜拜。林姐再见。哎。我看您身材挺好的，只要再加强一些日常的锻炼。你有什么特殊的健身要求吗？啊，我倒没什么，我也不懂。那个，你们是专业的，我听你们的。那我先教你几套动作，你先练练看。啊，好。来这边。来喝杯咖啡。我说你们这小光教练可以呀、啊，他竟然给我推荐了一个最便宜的套餐。我刚才专门跟他说，我说我喜欢那个贵的，他竟然跟我说不适合我。
要我说，你们这儿都是这样的教练，你可就亏大发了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刚开始啊，我也觉得他挣不了多少钱，因为我们这儿的教练收入都是根据客户消费提成来算的。可是后来发现，他的客户流失率是最低的，那些一开始啊就拼命跟客户推荐那种高端套餐的，一年算下来收入还没他高呢。我就发现呐，这小光是属于那种踏实、务实、长得还周正的。怎么样，心动了没有？我的眼光是不是很好？你要眼光好，自己说了呀。你们俩都是想踏实过日子的人，他还跟我不合适。你就不想踏实过日子啦？那你想找个什么样的？我要找嘛，就要找一个像汤玉峰那样的，就算比他差一点呢，也不能差太多。这差不多呢，是说身形啊，还是身家呀？当然是综合素质了，两手都要抓。我跟你说，这汤玉峰这样的富二代真的是太少了。那他跟紫月姐，那肯定是前世有缘。不可复制的，哎呀，这我也知道，可我不熬到这份上了吗？那我再坚持一下，说不定梦想成真了呢。哎呀，想当年，我王岩也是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。我说岩姐呀，你说你这一天呐也挣不少，那跟你实力相当的男的呢也一抓一大把。你就为什么能找个差不多的，而且你俩又情投意合的，这不挺好吗？你干嘛非得找个那么有钱的呀？哎呀，我没有非要找有钱的，我就是那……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现在是给你相亲还给我相亲啊？怎么扯我身上来呢？给句痛快话，有没有感觉？感觉怎么样？如果感觉好的话，我就马上给你们安排正式的相亲。行，我给你安排。妈，哎呦，我回来。哎呀，回来了，闺女。哎，你这去哪儿了？我这菜都热了好几遍了。跟谁出去了？让您失望啦，跟王姐出去逛街去了。哼，啊。你看，这我刚去药店给你买的妮芙达降压药，他们都说是这效果可好了，赶快试试。嗯，妮芙达，好，好，好，还是我的女儿贴心呐。那当然啦。周末打算去哪儿啊？周末，那在家看看书，上上网，不然还能干嘛？嗯，在家宅着。我在电视上可看了，管你们这种人呢叫宅女。不能这样啊，闺女，这么年轻，出去找找人玩玩去，好不好？妈，我还宅女呢，您才是宅女呀！哎呦，瞧瞧你，宅女还开起你妈的玩笑了，我什么宅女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少跟那王爷接触，那孩子一天疯疯癫癫的，你天天跟他混在一起，将来的结果跟他一样，剩女。妈，我觉得人王爷姐挺好的，你看人自个儿挣钱自个儿花，到了还来个亲戚，你说那像我嫂子那样的，那么早就结婚了，有了孩子，那结果呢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要遇着我哥那样，我还不如不结呢，你自己说是不是嘛？反正呢，我是想好了，我就一辈子都不出嫁，好好赚钱，好好陪着您，怎么样？去。什么不嫁人啊？当女人的哪有不嫁人的？我可不需要你陪。哎呀，真没想到，你哥的事儿怎么还影响到你了？不想嫁人了，害人。妈，你看这菜都凉了，还不吃啊？好好吃饭，赶紧去洗手。嗯，那我先洗手了，你快点。哎哎，把东西拿上。哎。我那边行，快点。
张总，我得敬您。这次竞标成功啊，对咱们来说可以说是意义非凡啊。四万，先别高兴得太早，拿到这块地呢，只是成功的开始，你一定要确保这个项目顺利的完成。只要完成了这个项目，你就是咱们市里数一数二的大房地产商了，到那个时候你的名利就全都有了。张总，我赵思文有今天的出头之日，全是仰仗您的提拔，我这辈子完全都会记住的。可以说您就是我的再生父母，对我有再造之恩，我做牛做马报答不了您的恩情。以后你有事儿您就说话，我一定赴汤蹈火在所不辞。你这张嘴呀，说起来呢，咱们算是有缘分啊。能路过张高印眼里的人呢，还真没有几个。哪怕是你岳父在世那会儿，我跟他也没有太多的交情，还不如你我走得那么近呢。张总，我记得咱们第一次见面是在影展上。我第一次见您就觉得特别亲切，特有眼缘，你知道吗？有一种特别想向您倾诉的愿望。我也不知道我赵思文上辈子烧了什么高香，得到您那么的抬爱。我借着酒劲儿啊，斗胆跟您说一句，我以后能不能叫您一声张哥呀？打住，这客套话呀，咱们就不必讲了。这两年咱们相互之间的往来还是挺谨慎的，没有过于招摇。我劝你以后要更加的谨慎小心，免得那些紧盯着咱们的人抓住把柄。张总，您提醒的对。来来来，我再敬你一杯。再来一点。我的话，你要听清楚啊。你放心吧，张总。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散了吧。哎，张总，稍等一会儿。这是我前段时间淘到的一个青铜小物件，战国的，您知道的，我什么也不懂，比不上您的火眼金睛，劳您回家长长眼。这个东西可不好得呀。好，是个好彩头。哎呀，这就预示着咱们今后会更加的一帆风顺。咱们今后必须一帆风顺啊！有您张总在，还不想要什么风来什么风？哎，这话可不能乱讲啊！对对对。玉宝。出去说。玉芳，子越退怎么样？还那样，也只能维持那样。别难过，也许是上天对你的考验。不管怎么说，你爱的人在你身边。赵思文那边怎么样了？拍卖会上，赵思文以三倍的价格拍到那块地。三倍的价格，他有多少钱？应该找到靠山了。他以前的靠山就是子越的父亲，现在又不知道帮上谁了。对了，我在店里看黄婉平了。黄婉平？确定吗？查过监控了，确定。雪兰没有认出他来吧？雪兰不认识他吧？他现在应该还不知道我们和这家店的关系。应该不知道。
来了。爸，妈，哎，回来了。哎，我不打电话，你是不会回来看我们的。谁说的？我本来就计划今天晚上回来的。这叫什么？这叫咱们母子连心。这是给雪兰的。你呀，净说好听的，堵你妈和雪兰的嘴。今天不走了吧？妈，我今天来是要跟爸爸聊点事儿，聊完了我还得回去呢。哎呀，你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多住几天嘛。你不能为了那个程子月连家都不要了。我跟您说，还真的不是为了程子月，我还有自己的工作要做呢。他就这么一直躺下去，你就这么一个人待下去？那是我心甘情愿的嘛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老婆，别老唠叨了，少说两句。儿子一回来，你这么一唠叨，以后啊，就更不想回来了。不会，妈，过两天我回来。就好好的听你唠叨，行吗？小报告，跟爸不是有事吗？咱们上楼。好，走。哪天回来啊？一定一定，放心吧。婉平，婉平，婉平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喝这么多？怎么叫你半天才出来的？哎呀，我在网上查怎么炖鸡汤能够最滋补，明天炖给你喝。查什么查？那鸡汤再喝能熬出花来啊？你不心疼自己，我不得替你心疼你自己啊？你天天喝那么多酒，不弄点好的给你调理调理怎么行？成大事者不拘小节啊！赶紧的，给我弄点水，我渴。等会儿。专程赶回来，应该不是小事儿吧？还是子月的事儿，说说看。这些年我不光是照顾子月。我还想找机会能够帮他讨一个公道，他的前夫赵思文把他家弄得家破人亡，我不明白他这样的人为什么还能东山再起呢？不是说恶有恶报，他为什么就没人报？我咽不下这口气。嗯，如果这个人真有问题，迟早会受到法律的惩处，你咽不下这口气也得咽。你找爸爸来说让我做什么？我想听听。我想找帮他发家的那个幕后靠山。他前一阵子刚刚以3倍的价钱拿下了一块好地，他哪有那么多钱？这么大的事儿，我相信他背后一定有靠山。你说的也对，但是这不是你的能力能搞清楚的。所以我要找您呀，您认识的人多，而且都是有身份的人。再说了，我真的很想进入房地产界，跟他一决高下。我希望你能帮我，小峰啊，你惩恶扬善的愿望非常好，但是，小峰啊，愿望总归是愿望，现实就是现实。别怪老爸不帮你，而是我根本就不同意你进入这种事情当中。现在社会非常非常复杂，做房地产的也一样。爸爸的意思，就是你好好经营自己的店，其他的少去管。爸，我从来没有求过你，我就求你这次行吗？不行。这一次我真的听到你的声音，这一次你真的要离我而去，看到你一人在雨里背对着我独自哭泣，说你愿意再听一次我的呼吸。这一次我真的明白自己在意，这一次我知道我是爱
你的深陷在想你的轨迹，闭上眼睛泪如潮汐，永远冲刷不掉你暖暖的印记。开始想你的好，开始想你的好，这种安排不能颠倒，给的太早，又爱的太少。有没有人让你微笑？有没有人在让你烦恼？那个你不想见的我还在想你的好。我开始想你的好，好的连痛苦都忘掉，后悔认识你的太早，初恋情人很难到老。开始想你的好，开始想你的好，这种安排不能颠倒，给的太早，又爱的太少。